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秋兔。本周呢，我的单指课程就正式结束了，所以本周的练习内容依旧是单指的练习，还有摇指跟节拍器的练习。首先是单指的高抬指过弦练习。接下来是摇指跟节拍器的练习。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练习摇指过程中遇到的一些小问题，就是我前期练摇指的时候会感觉我的胳膊肘很酸，问过杨老师之后，他说是因为我劈的幅度过大导致的，在适当减小了一些幅度以后就没有那么难受。所以呢，就是建议大家在练习摇指的时候，如果就是在练习的时候感觉不舒服的话，就要及时停下来放松，再寻找一个自己舒服的位置。还有一个建议呢，就是在琴前可以放一个小镜子，可以及时观察并调整自己的手型，这样还是很有效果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这一周的学习记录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提问，虽然我不会回答，但是我们还有杨老师呀。